其是今年这个社会动乱，灾难频繁，一般人不再忌讳呀谈灾难。这从前我们在国际上往来没有谈过灾难的事情，今年我在澳洲访问五个宗教，大家都谈了问题。我们的华严经没讲完，讲了4000多个小时，我们也是为了现前社会的需要，把华严经暂停，我们将无量寿经再讲一遍，配合国内跟台湾其他地区30信念都将这些功德了回向给这个地区，给全世界，以这个功德希望呢把灾难能够减轻，能够延缓，要完全化解我们这个力量恐怕做不到，所以我们同心协力来做这桩事情，我讲这个这部大经来跟他们配合，那么这个经讲圆满，我再继续讲华严经，这是这一次的讲经圆满。